8月8号是佟丽娅37岁的生日，陈思诚如往年一样，第一时间在网上发文，晒出一张佟丽娅美照拼图，并填喊道：“朵朵妈生日快乐。”随后，佟丽娅在评论区回复了一个俏皮吐舌的笑脸，频翻众人。陈思诚连续8年都准时为佟丽娅送上生日祝福，网友吃狗粮的同时也一起送上祝福：“丫丫姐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永远清澈，永远快乐，永远闪闪发光，一家三口同乐同乐。”要一直幸福哦，爱你们。8月8号一早，佟丽娅工作室也在微博发文为其庆生：“一路繁星，闪耀纯粹初心，直视远方，步履长翔，生日快乐，佟丽娅。”据悉，佟丽娅和陈思诚2011年初交往，2014年1月16号在大溪地完婚，2016年1月30号，佟丽娅和陈思诚的儿子朵朵出生，如今一家三口生活的幸福美满。